我去给点面子，我在拍视频了。最近感觉身边的每一个小伙伴都在玩这个黑神话悟空，因为这款游戏电视机的销量都大涨，各大品牌的电视玩这款游戏感受到底有什么不同？今天我们拉4台机器出来对比一下。第一台是微打的 X Ultra 85寸，是微打的旗舰机型；第二台是雷鸟的鹤七24款，也是雷鸟的旗舰机型；第三台是创维新出的旗舰机型 A6E；第四台是 TCL 新出的中高端机型 T88K。我们每台都来对比一下。第一台是微打的 X Ultra 85寸，整个画面看起来非常透亮啊，它的亮度是2600尼特，背光分区是1440个，对比度做得非常好。大家看一下它的光影效果，就是光线穿过树叶洒在地面上那种感觉，非常的真实，而且看起来很有质感，颜色也非常不错啊。我们看一下那些树叶的颜色，它的着色还是比较准确，而且看起来很舒服。它的色域是94%，光线洒在地面上那种感觉，有没有那种就是你在一个大太阳的中午，太阳光洒在地上的那种感觉 ？OK， 我们继续前进。哇 ，HDR 效果就出来了，阳光洒下来的那种感觉，就把前面那个小怪给收拾了。小怪都搞不定，画面的层次感还是非常好的，很舒服。这个画面看起来，我去。我去，挂了。OK， 微打 X Ultra 85，大家感觉怎么样？我感觉还是非常舒服的，2600尼特的亮度，1440个分区。我们再看看雷鸟的旗舰鹤七24款，这一款的亮度是2400尼特，背光分区是1536个，亮度比微打的低一点，背光分区多一点点。我们感受一下，鹤七24款的画质看起来也非常自然，看起来和微打的 X Ultra 85有点像。我们看一下它的阳光 ，HDR 效果也非常好，阳光照下来的时候可以看得到很明显的一束束光穿透下来，大家看一下地面上的阳光也是非常通透。OK， 打小怪，我去给点面子，我在拍视频了。感觉也非常舒服。这一台，接着是创维的新旗舰 A6E， 这一台的参数是4台里面最高的，亮度是3800尼特，背光分区1800个，还有它的色域是 DCI-P3 标准的107%，非常的顶。我们感受一下，这一台的颜色非常亮丽，色彩饱和度很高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地上的绿草和树叶，非常的鲜艳。我们看一下光影效果 ，OK， 也非常不错啊。我们看一下阳光洒在地上的效果，我们是开了光线追踪的。由于它的亮度很高，所以这台电视很多细节看起来很清晰，受死吧！总体来说，这台电视的颜色非常亮丽。接着是这台 TCL 的 T88K 和 T6K 基本一样啊。这台电视的亮度是1300尼特，背光分区是800个，色域是96%。它的价格是这4台里面最低的，但是它的画质看起来也还是可以的。特别是它的屏幕使用的是量子点，所以颜色看起来还非常不错。这款电视不支持4K 的真高刷，但是现在我们游戏画面的分辨率是1K， 所以它是可以做到真高刷的，流畅运行完全没有问题。这几台电视的价格和配置都不一样，画质也是各有特点，大家更喜欢哪一个呢？不过再好的电视也提高不了游戏的技术。这个大头我打了3天还没打过，不说了，我先把它打过先吧。大家有什么绝招的话，在评论区给我讲一下。无解。